主席哈，我请苏院长，他跟经济部部长沈部长哈。苏院长请，沈部长请。议长你好，委员你好。是，议长我即马吼，歹势我先问一下部长吼，啊，等下再来甲你请教。部长，我即马要请教你吼，你唔知影，知影讲最近吼，台电有去哦检察官搜索，吼，啊，过来就是讲伊的荷兰料组啦吼，的组长尾啊，伊即案有六个去用羁押吼，然后荷兰料组的组长尾啊是去用羁押进监，唔知影你知影这个代志无？这个我唔知道。啊，这個、你唔知道？但是台电伊甲我讲，因有报告迄个经济部的保迄叫什么？政风处、哦。所以可能我等下我来了解一下。好，啊，可能保留你再去了解一下。好。好，啊，我即摆要甲院长报告，就是讲，请这状况哈，咱预算执行的部分啦，哈，因为咱这个最佳预算有1500亿哈，啊，所以讲这个其实咱执行预算的部分，伊嘛有一寡采购的相关的做法，啊，所以可能就是爱真注意讲哈，到底哈是不是这个执行确实能够有真的确实的执行，哈，啊。刷入去，我要甲院长请教了，讲伊这个，咱顶一回伫遮的时阵吼，因为这个初期的预算是600亿嘛吼，因为当时咱无预料到讲哇，这个疫情竟然这么严重吼，啊，包括一个月来吼，欧洲啦、美国啊吼，这个情形这么严重，所以咱即马就是讲，这个纾困的力道要加大嘛吼，啊，但是这个预算应该就是讲，这1500亿也好，还是进前的这个600亿也好。应该是针对讲咱的这个防疫哈纾困振兴的这个条例，那所需的预算嘛，好，应该是安尼嘛，好。但是你看了讲，这个哈，你看这个移民署的预算来底，哈，啊，伊编这100亿嘛，哈，里面你讲要办理这个国境之出入境查验人流管理所需的经费。啊，咱啊足奇怪讲，第一吼，这个其实伊的第二点，这支援港口这个都会当处理啊，吼。啊，第二就是讲，你看麦啊，吼，伊其实你讲这个旅客的建制啊，好还是什么吼？啊，这吼，其实即马嘛无什么旅客啊，吼。啊，你讲过去迄个资料嘛是航空公司的有啊，吼。那说来去就是讲，伊这个拢总不好写了吼，才2亿外，啊，其中这个100亿这个不好写了，伊线系统上线运作的时间是2010年的9月份，啊，咱这个条例其实执行到的时间就是2010年的6月份而已啊，好，所以其实讲实在，伊这是干。这个防疫纾困振兴，尤其是咱这个1500亿的部分吼，应该是这个纾困的部分较大头嘛。那伊这个预算其实是甲这个伊这边的这个100亿吼，甲这个防疫根本都无啥，防疫振兴这条例根本都无啥物关系啊。所以我是希望讲吼，应该伊这袂当甲伊本地想要做的代志，甲伊坑入来底，安尼。委员，多谢你的关心，甲特别来注意国民，是点做甲你多谢甲肯定。啊，我就这个个案，我等下请部长甲你报告答案是。我是特别让委员了解讲，即摆即个武汉肺炎的防疫，其实咱得到警察、移民署足济帮忙，也无因安尼把关，足济所在哦，咱实在是无法度通过个了解。所以一进前一其他的这吼，我无意见啦，吼。但是就这点，信这个系统上线时间是2010年的9月份啊，这其实真正是跟这个防疫振兴纾困这无关系。好，所以部长给你报告吧。我甲委员报告，其实吼。咱即届伫咧移民署吼，咱要掌控第三地转机的这吼，的确到现在为止都产生了这些问题，所以这个建制马上建制的话，在很多地方的调整会有一些帮助啦吼。所以我是想说，这个是不是你以后吼，假设这个疫情稳定过去之后再来处理这个事情，因为这个钱应该主要是还是要放在现阶段还是有很多需要纾困的地方啦。我意思会报告是讲哦。
其实咱第三地哈，我们这次疫情的边境管制控制哈，我们一开始会产生几个跑进来啦，包括譬如讲你有中国走去日本，啊，为日本入来，调控走去美国，为美国入来，这个都没有办法去掌控。我知啦，这个都是很需要。啊，即马问题是咱疫情当时的好势。所以这是八啊，阿盖才来处理嘛。我意思是安尼，你要需要这个物件，我会当同意啦哈。但是这应该是等到一百年的六月，咱这执行完毕啊，因为你这是九月的代志嘛。啊，过来就是保定，我特别甲你讲者，伊要做这个代志，即收集其他旅客的资讯哈，他是用一个组织法，其实咱拢读法律嘞。好，组织法跟行为法不一样，他怎么可以用一个组织法来作为一个授权？这一点哈，可能保定阿盖去研究一下，到底他可不可以用一个组织法？好，他这个规定就是内政部移民署组织法，他就要来做这个，恐怕会有一些问题啦。好，然后迄个歹势，我请教院长哈，早起有讲就是1988，哈，就是即马来统筹嘛。好，但是1988是一个经济部诶，以迄个下面的这个通话的这个联系的号码。啊，另外一个够一个1957，1957其实就是讲请急难救助诶，即卫福部诶。好，那1957的部分，你看遮吼，作者拢讲哦，卡未通啊，吼啊，规工拢占线。其实我家己嘛有卡几啊届。好，那1957的部分是针对讲真正吼，可比讲这个无劳保的劳工吼，也是讲真正这老弱病残这部分。但是1957，我知影1988即马已增派人力嘛，吼，就是保定六增派人力，所以1988即马卡应该无问题。啊，即马1957卡吼，有足嘛是够足大的问题。好，来建五七的部分，甲阮报告这部分，阮知影，但是阮尽量加人力加强了呢。是啊，所以即马就是讲，到底是讲吼，咱买个民众讲，到底是讲卡1988就会使，吼。啊，若讲敢卡1988就会使，为1957迄个网页可能都在瞎讲，吼。那你也可以打1988，还是讲统一由1988来处理，作为一个统一的窗口，安尼。起码安尼，我委婉了解是。咱的防疫唔得1922，啊，即话调即个纾困，咱1988，啊，1988是拜托经济部来间隔中华蛋，伊包括各部会的即摆纾困有关的，啊，所以酒家本来哦做咧，感觉安尼也阁无够，会当应付民众需要，所以一直增加人力，啊嘛愈做愈好势。所以，因即马就是讲，从1957的代志啦，吼，即卫福部诶，是毋是会当民众买单卡1988？诶，问你安尼，1988是咧搭先做纾困的，纾困正式的啦。啊，1957是卫福部，但是有哪是感觉本来伊都有即个线，啊，所以即马阁增加人力，予伊阁较会当伊咯。啊，所以就是讲1957的部分，咱嘛是继续用啦，哈。啊，但是这个部分就是讲会当请部长，哈，因为这确实足侪人卡袂，我感觉因为新的措施打出来了，哈，确实电话较侪。是，啊，就是爱去加强说到底要怎么让它接通，哈，这个很重要。啊，咧，过来就是另外请教你，哈，就是针对这个无劳保的，哈，无劳保的劳工啊，哈，无劳保的劳工，啊，可比讲伊咧板地，哈，像讲伊咧板地，伊咧顶房无白梯啊。好，这些东西领起来嘛，好，爱每天领的这些无劳保的劳工，好啊，这个卫福部有一个规划啦，好，伊规划就是讲，好，有一个这个急难救助金，但是你看嘛呀，一顶边，好，一本地是2.3亿嘛，啊，600亿的时阵又变7800万，但是这边拢无变啊。好，所以我有研究了解讲，伊即卖结果吼是安尼，是讲拢总结拢总共起来2.3亿，跟本来迄个600亿的时阵7800万了，伊敢若3.8亿，吼啊，所以拢总即规台湾敢会当分互1万人，就是讲伊钱足少的嘛，吼，所以这个部分是毋是会当继续会当变较济咧，或者？即不管是咧板地吼、白梯啊、顶房毛的吼、做土水的，啊，即虽然拢无劳保，但是伊确实是劳工，吼，啊，是毋是借这个部分会当吼，予伊搁较侪资源来支持？增加出掉个。交委员报告是因为第一届600亿是变7800万，是较早原地都有迄个急难救助的医生，所以阵变7800万。是。啊，即届是涵盖其他的部分无够，都变41亿。我知，但是你咧41亿吼，迄是千五块嘛，吼一个月嘛，但是你迄是老人、儿童。
吼，然后身心障碍者，你了解意思嘛？迄是无咧做工课。我即摆讲的就是讲无劳保的，但是伊咧做工课，伊是劳工啦。所以这个部分就是你会当适用这一万块的。我今晚要跟你讲的，就是一个月一万块，不是千五，迄千五迄我了解。吼，我今晚是讲这一万块的部分，干来当适用一万人尔。啊，全台湾这领域，那绝对唔拿一万人嘛。所以就是讲，就这个部分，你讲头前迄一百，吼，去做迄个什么移民署迄个，我感觉是无必要，倒不如把这一百提来用者，用者的话，对咱或者上基层吼，无劳保的劳工，一个较好的照顾啦。我甲委员报告，本来是社家属、社公司、还有保护师师去统计，拢总有几个人，即嘛九十万人嘛。对啊，所以内底到底你只话讲无工课、无劳保、无公保的，是啥物情形？啊，我来了解是毋是？是啦，头前个八项有定答无？啊，针对这项的话，希望会当互伊较济资源。我只来了解需求啊。啊，这种千五块，你千五块你嘛是保未够嘛？哈、哦，类似这样的状况，是毋是？让互无劳保的劳工哦，能够编列更多的预算这样。哈、哦，啊，伊另过来就是讲，这个信保专款即届哈，进、哦、前是这个有一百亿哈。哦啊，就来支持咱这中小企业主嘛，吼，这做好的政策。啊，即马就是讲，搁追加200亿嘛，吼。啊，进前阮都提出来讲，吼，这 NPO 敢会当适用？因为进前伊是把这 NPO 都排除，吼，包括你看嘛，有诶，请这个社会福利的团体，吼，包括。即系咧做喜憨儿诶，吼，也是讲咧帮助即系弱势啊，即系老人诶，即系 NPO 吼。那这一些团体呢，他现在是不是能够适用？吼，啊，进行即个政务委员龚明鑫呐，吼，他也认为说这个可以适用嘛，吼。啊，即卖就是问讲吼，啊，即个部分伫即咱诶1500亿内底，吼，增加即追加信保专款200亿的部分，是不是可以适用 NPO？ 嘿，好，委员了解，是就即个代志。咱政委在中桥家的迄落公政委义务，伫记者会已经宣布，酒驾会盈利的团体，然后这些困难呢，有哪可以来适用啊？是，所以咱的义务照顾够了。是。就是讲，即届咱嘛了解吼，像讲伊即个喜憨儿的饼干，也是讲即个洗车工厂等等，伊的生意嘛变卖嘛吼，啊种啊咧捐赠嘛变卖，啊所以即个 NPO 它承载了很多的台湾社会福利的最重要一道防线，应该要给它能够有适用的机会嘛。因为即个非盈利的公益团体是来讲为社会啊做足些代志，唔对，咱也袂使哦，即摆冲击说咱。对，啊无菜嘛，是，啊嘛无，是，使互因安尼，所以因啊就安尼经营，有哪开放、這個？适用嘛，吼，对，啊，但是即马问题吼，都、就是讲这非营利团体，有的是在卫福部嘛，吼，主要卫福部是上大头，吼，啊，其实嘛有其他的部会，比如讲教育的，吼，啊，比如讲有法务部的，吼，其他的部门，啊，就是讲即马。这个到底哈，这非营利组织的需求的这个盘点呐、啊、哈，啊到底是什么人来组织？应该是从部会来，应该有一个组织的单位嘛，哈，比如讲中小企业是经济部来组织，安尼。咱即马安尼，咱间隔各部会拢有家己的组织，对。啊，那超过伫跨部会，对咱政委来组织，政委来组织。啊，对咱话好，啊，尤其就银行，是，哈，银行这物件，这咱。财政部、咱的监管会、咱的这个中央银行，这已经有几啊遍，拢大家做伙，甚至我嘛亲自出来主持，拢有。拢有啦，吼。啊，我有一个建议。是喜憨儿的工厂，是叫做劳动部。劳动部。拢有。好。啊，我现在有一个建议的，讲是不是在 NPO 呐承接政府的委托案，吼，政府会当这个应该尽早可以拨款。因为伊都来帮政府哈承担了这些社会福利也好，各种的这个公行政的任务了。那是不是说，如果这个部分的话，会当哈和政府会当尽速去拨款去协助他们这样？我吼已经定来了，我有交代各部会，是就是讲做政府的工课，是啊，这独立做了无叫继续行，对啊，人若做了叫去讲。
政府拨钱吼，是，咱无咧赚利息个啦，对，赶紧落人，赶紧落人嘛吼，好，啊，过来就是另外请教，就是讲这个竹科啦吼，这个口罩的问题，啊，进竹科的厂商伊家己嘛把，因嘛做做个代志，比如讲这个户外洽工、云端的工作等等，啊，主要问题是讲因进前口罩吼，这个无够的时阵吼，伊是科管局来协调，但是协调到尾啊嘛是无结果，啊，今嘛其实伊这个四月二十号啦，吼，伊缺口就是讲每一周，吼，工业口罩是欠25万片，啊，防疫医用的口罩是4万片，啊，这个部分吼，唔在讲咱政府，因为算讲以这科学园区竹科也好，还是其他的科学园区来讲，嘛是算讲真重要，吼，咱的经济嘛要顾好，啊，防疫，那这个部分唔在讲咱即卖口罩的需求，吼，是唔是当来帮助这科学园区？嘿，我甲委员报告，是，我。因为我特这个是一个是中文字幕志愿者